鸟类的迁徙一直以来都是自然界中令人惊叹的现象之一。每年春季和秋季，数以亿计的鸟类展开长途旅程，穿越千里，从一个地区飞往另一个地区。这种迁徙行为引发了人们的好奇，我们不禁想知道为什么这些鸟类要进行迁徙，以及它们是如何成功完成这一壮观的旅程的。本文将探讨鸟类迁徙的原因、适应机制和迁徙路径选择，解释为什么一些鸟类可以在春秋季节进行长途迁徙。第一部分，迁徙的原因，我们将探讨鸟类进行迁徙的原因。迁徙对于鸟类来说，是为了寻找更好的繁殖场所和食物资源。我们将解释季节性的变化和环境条件如何影响鸟类的迁徙行为，并介绍不同种类鸟类的迁徙模式。第二部分，适应机制，我们将讨论鸟类迁徙的适应机制。鸟类在迁徙过程中展现出惊人的导航和定向能力，这涉及到它们对地球磁场、星辰和地标的感知能力。我们将解释鸟类是如何使用这些感知能力来导航并找到目的地的。第三部分，迁徙路径选择，我们将探讨鸟类在迁徙中的路径选择。鸟类在迁徙过程中通常会选择特定的路径，这可能涉及到地形、气候条件和食物资源的考虑。我们将介绍一些典型的迁徙路径，以及一些迁徙中的挑战和困境。第四部分，迁徙的影响，我们将讨论鸟类迁徙对生态系统和人类的影响。鸟类迁徙在维护生态平衡、传播种子和控制昆虫数量方面发挥着重要作用。此外，鸟类迁徙也对经济和旅游产业产生重要影响。我们将探讨这些影响，并提供相关的实例和数据。第五部分，保护与管理。最后，我们将讨论鸟类迁徙的保护和管理。由于气候变化、栖息地损失和其他人类活动的影响，许多鸟类种群面临着威胁。我们将介绍一些保护措施和管理策略，以确保鸟类迁徙的可持续性和保护。结论，鸟类的迁徙是一项惊人的现象，其背后涉及着许多复杂的原因和适应机制。这些迁徙旅程不仅展示了鸟类的适应能力和智慧，也对生态系统和人类社会产生了重要的影响。通过深入研究鸟类迁徙，我们能够更好地理解自然界的奥秘，并为保护和管理这一珍贵的生物现象提供指导。